像一个公园这样，对，更大一点的公园，不摆着就是因为他们那个要溜滑梯。走出来一点。好，我们往。是老师来。六成，帮我吗？帮忙。你要哪一个？哪一个？这个也要是吗？好。不得的，因为我刚好，还有吗？英式。啊，我靠！等下这样袋鼠哎，等下如果他这样袋鼠现在没有，还有一个切的，哦，对了。在跑步，在跑步。我们在后面那个后面那应该是踩这个轮，然后我们再走，然后我们再走，这样。
回正，后来，来了，来来来。来，12对的哦。OK。杰哥在里面吗？哎，看杰哥在里面吗？的要求，很明显的身份放在就是不只是帮助喜欢车子的人，而这就是我最珍惜的地方，没有价值，没有方法，没有人设，大家都可以一辈子的看得起。这也是我一直很希望的这么个车聚。如果你也想参加我们之后更多规模的车聚，可以先到我的 YouTube 频道做一下参与方式，希望下一次可以见到你。
在一起。他说今天会很好。好的。啊，等下，等。前面应该差不多。会溜溜，为什么觉得比较好？他放我们洗澡上去。要不要去？阿妈，到底阿妈？我去国小，我班长还认识我吗？应该都不是。摸车的。啊。对啊，这么严重。干，全部都是你。看看这看从哪里看的？就是我们近几年跟车距组织人员，希望说政府跟人民之间的这个协定可以达到一个平衡点。这样，我们今年呢，看的活动去年跟那里也到了就是那今年的日本今年呢，这个节目非常非常酷。我们的这一次呢，我想聊聊可以拉转桥段的这次的活动的。去年也蛮不错的，这次更盛大，这一次更盛大，而且这一次的车子的主题更大，再加上运用的时候呢会封街，对，而且这次封街我们会提供所有的车辆，不管进场还是那个退场的时候，我们都让他们拉转。我们可以甩尾吗？不可以，要不然你的名字叫什么？甩尾你很想没有，我们我们两个人。
看老师，你们放电梯。他应该，他是有问，也要报仇。真的热。拍卖东西，我们这边拍东西。天上下，不一起碰碰全场炸，给俺在心中来问价，这首顾客理性理财，让我看转盘要出大满贯，塞爆一下。小旺，哎，好久不见你耶！
哎，对，有哎。没有建立。绿色的好漂亮。漂亮。这样你看，好漂亮。这个是一样的同系列的。系列的漂亮。How